同台为我传情赴天呢。你与同手似雪之前，你同是佛祖宇宙本是其实，你同繁华龙火火火火火火。后边一大响叮当，给恁说一说罗桑。藏族小伙叫罗桑，曾经舞台很风光，屈原大坛上出名，名气大的不能行，天才笑星也陨落。听我给恁往下说，曾和柏林来搭档，屈原大坛放光芒。罗桑学艺系列剧，也被观众记心里，吹拉弹唱样样行，让他一炮都走红。相声小品来结合，开唱曲艺界显赫，出神入化的口技，成为不灭的回忆。四川康定来出生，拥有藏族的血统，语言声也有天赋，表演收放都自如。民族学院学舞蹈，努力学习功底好，举手投足功夫见，让人交口来称赞。因为表现不平凡，调到全国文工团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认识恩师叫柏林。因为罗桑才艺高，两人成为忘年交，罗桑学艺成美谈，出现观众的面前。罗桑成为大名人，搭档师傅叫柏林，两人合作很成功，侃侃而谈的笑星，观众朋友都熟悉，深刻印象难忘记。马季很高的评价，一时之间成佳话。口技相声的天才，不用学习张口来，不用人教啥都会，让人难忘其相背。偶像级别的存在，让人顶礼又膜拜。可惜天嫉妒英才，一场车祸突然来。就在一次演出后，罗桑约上好朋友相爷一起去喝酒，高兴多喝了几口，罗桑开车要回家，酒后双眼都红花，一辆大卡车上撞，伤势过重把命丧。车祸消息传出来，罗桑父母泪满怀，白发人送黑发人，老人好像丢了魂，品尝痛苦的滋味，两个老人一崩溃，一代孝星成过去，留下点点的回忆。罗桑车祸已离去，师傅柏林来回忆。当晚饭局把酒喝，罗桑喝酒并不多，饭局以后很疲惫，又去另一个机会，机会上面有老外，他对罗桑很懈怠。老外不认识罗桑，罗桑内心很受伤，罗桑内心不高兴，匆忙驾车把命送。因为性格太自负，从此踏上不归路，逝者已矣成过去，留下痛苦的回忆。罗桑去世敲警钟，要把安全装心中，安全驾车要知道，莫拿生命开玩笑。开车时候不喝酒，告别狐朋和狗友，酒后不要把车碰，珍爱自己的生命，那个的生命。最怀念三四在国内唱绝和牧羊写一首唐飞电工艺之歌，偶然在电视上看到了苦花组合，为他们量身制作月亮之上花边全国，因歌曲的走火红雀与苦花签约，苦火死不活欲改名凤凰传说，因苦爱问传奇被别人一语打破，改名成凤凰传奇后在央视情歌赛上一战可贺。因林花太紧张没评上第三等奖，故事有俗话说是镜子总会发光，在星光大道上再度唱月亮之上，荣获的年度亚军冲进乐坛势不可挡，身躯挂民族风，有时间以后再讲，在成团十周年首先把祝福送上，我们到底爱情又要把什么来讲，请大家拭目以待，感谢关注爱歌社团，曲势长谈。